澳洲女士论坛，论坛再过三分钟就要开始了，所以若你要上洗手间或是要饮用茶水，现在请可以赶快去，我们论坛的开幕式10:20会准时开始，谢谢。102年奥会论坛开始，中华奥林匹克委员会李玉芳副秘书长。早安，早，谢谢各位的参加啊。那其实今天我们参加的不止我们奥会教育部，其实还有外交部，我们今天的在场的有外交部，还有我们的台北市政府啊，我们都有代表参加，谢谢各位来参加。那奥会模式论坛呢，我们今天办的是今年的第二场，昨天办了一场是不同的这个参加者。那这是教育部体育署委托我们中华奥会要办，为什么呢？我们就要讲讲看，让民众，那让各个单位能够了解奥会模式它怎么来的，它的过去，它的历史，然后现在我们在我们的赛事当中，我们在我们的国际组织当中，奥会模式是怎么运用的。那因为我们要办2017世大运，所以呢民众对这个议题呢都非常的感兴趣。那今天呢，我们除了我们有讲到奥会模式的过去历史的由来之外呢，我们也要请这个我们的资深媒体人，就他过去以媒体的从业人员他的角度来看奥会模式。同时我们今天的课程也有讲到，在国内主办国际单项比赛的时候，一些奥会模式的问题啊，以及其他衍生的观众席的问题啊。此外呢，我们当然奥会模式是走向国外的，我们在206个国家里面是会有一个国家奥会。那么我们的运动种类参加国际赛事，我们都到各个国家去。那因此呢，我们今天也有安排一堂，就是我们有个国际体育事务工作小组，这个小组呢就是专门协助各个单项协会在参加比赛，到各个国家参加比赛的时候，我们协助他来执行奥会模式。那我就非常的简短的跟各位，然后呢，我们就今天我们的论坛就正式开始，谢谢各位。谢谢你们的分享。那论坛开幕式结束，那各位学员可以把握时间，我们的第一堂课准时从10:30开始，谢谢。
的。各位学员，刚刚那个拿到资料里面有一份这个折页，这是我们今年新增制作的一个折页，那里面有一些针对奥会模式有些比较简单的介绍，那大家如果有大家就可以先看一下。那如果有什么建议，也欢迎跟我们一起提供。谢谢。这样的，因为我们其实大家这个牺牲假期来参加我们的研讨会了，我们绝对不要浪费一分钟，所以呢，决定提早几分钟开始。那大家同意来吗？请鼓掌。谢谢。那是这样的啊，我今天我要特别介绍我们第一位讲师，虽然呢，他叫做国立台湾科技大学的詹德基教授。我可要好好介绍，为什么？我们的詹教授曾经是我们中华奥会的副秘书长。那当年呢，他在1989年那个年代，我们的秘书长叫李庆华。那1989年的4月6号呢，是经过多久多少的折冲啊，才有办法跟中国奥会签订这个两岸交流协议？那1989年之后呢？这个协议这样子才有让我们中华台北在大陆地区举办的这个比赛使用中华台北，所以我们的詹德基副秘书长，那时候是时任副秘书长，那个时候也是除了1981年之后的1989年也是非常艰巨的任务，今天特别介绍。那后来詹德基我们的副秘书长呢就直接离开奥会哈，那个时候呢，到台科大当教授，现在是名誉教授。那现在呢，也是我们中华奥会的委员。今天呢，我特别要跟各位介绍，就是他在两岸事务哦，尤其是两岸体育关系方面，他的琢磨很深，他是非常有经验的。我们先来欢迎詹德基詹教授。谢谢李副秘书长的介绍啊，大家早安。那么今天要跟各位报告的是奥会模式的背景与由来啊，除了这个奥会规定的题目以外呢，我要加上一些有关就是我们这个用中华台北奥会的名称以后跟中国来往的时候产生的一些纷争啊，因为我看各位呢以后也是要办活动什么这些，有时候会碰到类似的情形，也许就会想到哎，什么方式可以来处理啊。好，这个奥会模式事实上呢，这个只是约定成熟的讲法啊，最主要呢是1980年代啊，我
们那时候被终止会籍以后啊，国际奥会呢，这个经过委员的通讯投票，我们呢用中华台北奥会的名称啊，如果申请的时候可以恢复会籍，中国呢就用中国奥会这个名称，这个所以逼得我们像1980年奥运莫斯科奥运，我们就没有办法参加，只有新的费波国际奥会通过，这是1981年的。接下来1984年我们要可以参加洛杉矶奥运，那就有排序的问题。中国是 Chinese Ocean， 我们是 Chinese Taipei， 英文一排，我们他排前面，我排后面，哦，好像是兄弟党之类的，哦，就感觉到有点不舒服，因为那时候两岸还不是说很宽松的这种想法，哦，所以呢，我们习亨委员跟国际奥会的萨马兰奇主席呢商量以后，就确认国际奥会以后我们的排序就按照国际奥会 directory 的在 T 的位置啊 ，TPE 排序排在 T 组，我们出场呢就在 T 组啊，所以这个也变成是一个奥会模式之一。在1990年北京要举办亚运，我们是离开20年，1970年参加过亚运以后就没有参加过，要去。那时候两边吵得很厉害，我们就是中华台北，他们说你是中国台北，两边又在吵隔空。在89年，啊，在香港呢签了一个协议，啊，就是说我们到大陆地区比较详细的内容，啊，参加的时候中文名称叫中华台北，所以这个三个东西呢组成呢就变成一个现在讲的奥运模式。所以各个运动协会那时候我们也很多没有会籍，1981年以后透过国际奥会他也一年要协助我们。接下去下一个，一些非运动的组织，啊，像最近在秘鲁举行的 APEC，啊，什么这个适用范围啊，就大概是训练、比赛、会议、典礼、选手村，啊，还有一些这个 IOC 家族啊，什么住宿的饭店这些呢，还有大会的网站、名牌文件、手册这些，都是用这种所谓的奥会模式。现在又争议的就是看台会，好，现在我们台北要办10大运，大家一定是怎么样啊？是这些，照我们奥会的官方解释呢，除了上面的以外，这不及以足了。大会的门票后面有硬性规定，或者是国际运动总会，像国旗、国际足球总会，它都有规定。这个以外呢，它是不及以观众跟这个是。这个奥会呢，事实上我们是算蛮坎坷的，参加国际奥会，人家在小的国家什么没有任何分身他就进去了，也没人对他有意见。那我们呢，因为是我们在1949年跟中国分治以后就开始有这种的中国问题啊。事实上我们在1922年那时候呢，我们就有成立的一个中华业余运动联合会，那时候这个组织呢，很大部分是洋人啊来筹组的，所以他有这种概念。一组这个组织以后，就加入国际奥会啊，而且那时候我们的王振平先生呢，就被选为国际的奥会委员啊，1922年。后来我们的国人也讲说，哎，怎么我们的全国的组织是在老外在主导，所以在1924年，民国13年的时候，我们就成立中华全国体育协进会，就是现在的全国体总，
啊，那就取代了原来的中华业余运动联合会，也就得到国际奥会的这个承认。所以1925到1947年那时候呢，我们是很顺利的。1947到51年，1949年以后呢，两岸分治了，所以这个就有一些问题了啊。这个1952年的时候，国际奥会通过两边的海峡两岸都可以参加奥运，赫尔辛基奥运。结果那因为那时候的环境是汉贼不两立，所以中共呢兴冲冲去参加，我们就退出。轮到1956年的时候，墨尔本奥运我们参加，对，中共也退出。啊，后来他一直要排除我们，排除不了。结果呢，他很神勇的在1958年8月呢，他宣布退出国际奥会，他不玩了。他另外组织什么新兴力量运动会，但是事实上呢就没有办法跟国际奥会抗衡，所以他那个新兴力量运动会，世界的在印尼办过一次，亚洲的呢在缅甸办过一次以后就没有了。结果他的一个退出，我们就安全了20几年，一直到1979年，他才又被国际奥会承认。所以，但是那时候呢，因为东西方冷战的关系，虽然他没有在国际奥会，但是他的那些社会主义国家呢，经常就开会提出来，哎，你这个现在的奥会啊，中国奥会呢，你并没有实际统计大陆什么统治大陆什么这些，所以呢，就国际奥会有时候片面的把我们看成福尔摩沙什么之类的啊。但是有时候像刚刚电影有讲，1960年我们这个洋船馆有这个有混拿牌子，所以被改成这个，我们就买了，在抗议下摆脱掉去参加了，结果拿到一个名牌啊什么这些。这个后来呢，到1968年墨西哥奥运的时候，那是年会呢，我们说所谓证明成功，我就叫中华民国，我不中国了。用国际奥会，啊，到后来又不行了，啊，在1976年，蒙特勒奥运，那就不让我们用国际进去，所以呢，国际奥会又研究了半天，啊，这个让步，我们始终不让步呢，就是维持要国际，那最后又被暂停飞机，啊，由于他这个国际奥会在1976年。度对我们让步，我们没有接受，就那些让国际奥委委员呢，啊，感觉到你台湾啊是政治干涉体力很厉害，所以1979年那个名古屋一个决议要用通讯投票以后，啪一下就一面倒了，啊，就郑中华台北，你爱来就来，不来就算了，啊，他要承认中国，所以呢，我们没有办法参加。那时候考虑了半天，要考虑我们青年人，啊，像刚刚亚运，1970年参加，到1990年才参加，中断了20年。一个选手很难维持有20，等于我们牺牲一代人没有参加亚运。所以想到这些呢，为了参加亚运，他有保证比较看到内容，我们跟其他国家一样。都可以享受到一些待遇，哦，所以呢，我们就用中华台北，好，哦，这个就是一个背景，先生。好，我们1981年跟他签的协议的内容，就是这个资料里头也有，哦，就是说我们用中华台北啊，国际奥会承认，啊，新的旗帜样本也是国际奥会核准了，啊，这个国际奥会呢，这个证明我们有权利参加国际奥会所办的各种活动，例如其他的国家奥会一样啊。国际奥会呢，还要协助我们中华台北奥会申请加入或恢复其他啊奥运这个认可的国际运动总会。1989年刚刚讲到，
天我们要参加北京雅运啊，中国台北我们中华的吵，啊，经过三次的协议，这个不是一谈就成功啊，谈了三次，啊，谈了三次，最后就签了这个，我们台湾地区体育团队及体育组织赴大陆参加比赛，会议活动要这个按国际奥会规定办理，啊，这个是大会所印的。文件、手册、信函，啊，这些名牌，这些叫中文叫中华台北，啊，那时候我们经验还不够啊，少掉一个，这个媒体也要叫中华台北。结果呢，是我们去了以后，啊，用中华台北，他国内还是喊中国台北，啊，还是就又最后会衍生一些纠纷，就在这边。现在，好，这个刚刚是这么样，奥会的模式的背景由来是怎么样？最主要，我讲一些有关的纷争呢，啊，让各位呢，啊，这个也了解一下啊。这个1988年，我们那时候选手去参加，这个卡格利的冬季奥运。是讲那时候年轻人都很不爽的，啊，哦，在半夜里呢，在这个选手村的餐厅呢，就发一面国旗呀，啊，什么这些，那么人家也查我们没有当场抓到，我们当然就否认了。如果没有办法否认的，就国外制造给我们的头盔，赞助我们的头盔，上面贴的是我们的国旗。结果呢，就被国际奥会呢，就是警告了，是吧？我们就讲那是国际，那个国外厂商赞助的，我们也不知道，我们也可以说不知道，啊，他就警告就算了，啊。接下来1988年汉城奥运，我们那时候跟南韩还有邦交，啊，所以就动员大使馆呢，让接机的人持着这个中华民国的名牌来。中共一看到，哎，怎么又中华民国又抗议？那我们讲那是韩国人拿的啊，不是我们拿的 啊，不是我们带下飞机的 啊，什么也就不了了之。好，接下去呢，阿根廷举办这个棒球比赛的时候，他们大使馆的秘书啊，跟这个大会讲说，哎，这个中华台北，中华就是中华民国的意思哦，哦，你们这些怎么样怎么样？那大会呢，信以为真，就把中华涂掉。结果一看，哎，我们怎么中法没有来，啊，又抗议，最后呢，啊，大会呢道歉呢，说重置我们的这个会期，啊，接下来两岸开始交流了，啊，大陆队第一次来，辽宁队跟这个河北篮球队，辽宁男篮来，一下飞机，哎，要在机场有看到国旗，在那边记者会他就不要了。甚至比赛场地也没有，所以那时候早期呢，比赛场地有国旗，还有啊这个国父遗像之类的什么这些，因为我们的体育馆大部分是典学校都是又开典礼的会场，哦，又是篮球场，所以经常会怎么样，啊，有时候呢就七旧就把它遮起来或怎么，后来教育部就讲说。这样有损格格啊，所以他就特别规定不能做这些移动什么这些，所以就会逼得他们，有时候他们就很坚持的时候，宁愿在室外的水泥地来打球，就不愿意在体育馆啊。等一下我们会讲到，就有些呢，他中国的呢就关中央方面比较了解，就地方第一次来的就很难才能坚持。人家排球会有这种的，甚至排球秘书长有一次，有接入来大陆队，到个山庄要去住宿，结果呢大概是10月份，马路上有国旗，哎，他们当一看国旗看到鬼一样，不敢下车，就不肯下车，秘书长怎么样跟他签都没效，最后秘书长一个多小时以后。你们今天在车上睡，我进去睡，啊，就怎么样？啊，他有时候很坚持，像一个，广岛亚运，广岛亚运也是一样，那
时候是看起来没有规定，所以我们的加油队的拿国旗，开幕完了以后，哎，他叫给我们选手，我们选手也就拿回来了，拿回来呢就插在这个我们选手村的门口，可我刚好看到，怎么有国旗，我赶快就收起来，结果也大概有人检举，哈、哦，选手村的办公室也知道，他就来查，我就问他办什么，他说你们选手队有国旗，我说没有啊。就我抬头一看，刚好隔壁的选手村是缅甸的，啊、哦，他的缅甸的国旗跟我们有点类似，远远一看，啊，我说中共就是这样，看到缅甸的就检举我们，让你们白忙一场啊，什么这些，啊，东扯西扯也就让他扯过去，所以我们有时候选手就会这样，啊，这种的这个，啊，他不注意，他有时候很不爽啊，什么这些。他就会弄出一些这种事情。好，两岸高中篮球队也是一样，啊，在三线加上什么，他就不肯来。啊，湖冈师大院，我们那时候，我们大专体总，啊，也是在会旗上说加上一个中华台北，也是被抗议，最后拿掉。所以我们现在国内又提，哎，奥会是不是要换旗啊，要什么啊？啊，这些是有一些。很大的难度啊！事实上，讲到犯旗，当初我在奥会的时候也不是犯过，也要公开。那时候我们照程序啊，因为那时候我们参加奥运，它有风飘扬的时候还看得到中间的啊那个灰，垂下来的时候就看到一面白旗，就不知道怎么样。后来呢，就李处长要我们怎么弄呢？就把鞋对角线，啊，在梅花外面的上面是用红的，下面是蓝的。结果跟国际奥会申请我们要犯会旗，啊，结果呢，国际奥会呢拿给谁审查呢？啊，执行委员侯正良是中国大陆的人，啊，他审查，他说老詹啊，你这样。青天白日满地红吗？这一句话接下来就没有消息了。啊，就当然就是我们要泛起就没有通过嘛。所以现在如果又要什么泛起，我认为是有人他们很注意，我们这里都不注意啊。我们那个梅花里头的到底是国徽是党徽，有没有接触？没有接触，我们都搞不太清楚。大陆人搞得很清楚，那他经常检举你，现在最近好像又检举你，我们又变成国徽了，啊，不是党徽什么这些这样，啊，这种，好，大连女足来跟醒吾上面背上有国旗也被抗议，啊，广州这个陈淑芝，现在国立体大的教练，在那边申请敬礼，人家也说你不是代表你国家，你是代表什么这些，他也抗议。早期有这种再下来，好，高尔夫啊，所以这个所谓澳门模式是这样，像救生协会、高尔夫协会，原来我们是会员的啊，我们当然有中华民国，后来中国要加入的时候，我们就是要按照这个奥会的模式改成中华台北，啊，这个你不改的时候，你退出，你像譬如说。1984年，国际刑警组织，中国加入，要我们改中华，啊，改名，我们不接受。结果1984年到现在已经30几年了，就没有。今年我们想，因为明年要四大运了，啊，要有这个恐攻啊什么这些，要预防这些，所以用观察眼进去，结果呢，人家根本就没有。以后会更难，为什么？这次的他这个国际刑警组织选举的时候，中国的公安部副部长当选大会的这个组织的主席，他任期4年，所以这个4年呢、啊，你说要再怎么样不困难？所以你这个你不弄的时候，一个就像刚刚讲的，中国1958他退。
退出国际奥会，一直到这个1979年国际奥会重再承认他，已经27年。我们退出联合国1971到现在多少？45年了。哦，你怎么样要加入联合国？现在人家根本就不太可能。哦，所以有时候，像我们最后结语会讲，不要说轻易的就很神气一样啊，有时候会误事啊。好，大陆八一对台啊，也是这个我们排除协会呢，啊，就用中华民国什么什么最后抗议。那时候报纸又很耸动啊，什么那个八一队是解放军队，啊，所以他那时候报纸的标题是解放军攻台。所以他是说八一队来参加排球比赛什么这些，结果那个八一队当然就比较强烈。后来有一次我们办那个是那大奖赛的时候，那个中国队来开会，说我们要邀请什么人来出席什么，他们反对，最后我们就不要他，哦，这比较强烈。亚特兰大啊，就我们桌球比赛的时候。有留学生在看台上拿国旗，他来支持留学生，认为美国民主，啪一下，最后被羁押呢，啊，这个羁押，那时候就是奥运的门票后面，除了参赛国的会旗以外，不能携带任何不一样的旗帜进去，我们拿的国旗不是会旗，所以就被制止了，啊，新德里啊，那个就是他。党徽那是小孩子保护，啊，自然不会出现两个中国要我们的这个残障体重来保证。还有我们参加这个亚洲沈阳亚洲体育节，哦，开幕典礼被排在西位。哦，对了，中国有时候这个很难相信的。中午的时候，沈阳的体委主任请我们几个人吃饭。在吃饭的时候，就跟他讲：“哎，我们是在体委哦，你这个。”他煞有介事挂电话回去：“哎，下午那个入场中华台北是在体委哦，你们要确认要注意哦，什么这些这样。”哎，我们认为就这样已经是那个，不说话那就白酒啊、干杯啊、什么谢谢啊、什么之类来了。后来呢，我们也老实讲也不太相信。要开幕的时候呢，在绕场的时候，我们就等在门口，我就放在门口。你看，哟，真的是排在席位，啊，而且那时候他们是烧包啊，请俄罗斯的美女来排子。我一看席位，场面就要出去了。当然也喝了一点酒，有点胆子啊，就把那美女拉下来。他一看中国人拉他，以为是大会人员，他早搞错了。里头那是高山青的歌播出来了，走的不是我们，哦，就乱了。乱了以后，后来一看，有人走过来了，一看啊，赶快一放，反正也不在踢，也不在吸，就不要进去。结果很。后来呢，好像船过水无痕，一切都没事，见了面，好了，又什么什么好得很啊，都没有怎么样啊，反正是你们自己搞，我们也不在乎这样，啊，所以有时候跟他们要很注意，很注意。啊，曼谷呢，当然是他奥会人员对我们比较友好，我们平常有交情，所以他有时候呢会给我们的对我们经常。对我们一些礼仪，包括给我们的贵宾证啊，都是比较正规的这样。好，啊，这个有时候他就像这个到我们楼道协会啊，啊，这个没有经常不遵守这个奥会模式，要撤销我们会籍，结果这个亚洲楼道联盟就不讨论，但现在。这个我们参加这个警政校会议啊，我们拿国旗啊，这个中国这个他们大使馆抗议，后来奥点说拿他的拿他
瑞典的国旗，我们怎么可能拿到最后呢？也不拿国旗，穿着国旗上进场。好，在雅夫茨克有办一个第二届这个亚洲青少年运动，那我们第一次受邀参加。那时候因为在俄罗斯，我们也有点嘛，我们就找一个懂俄文的翻译在代表团里头。结果一出场的时候，哎，他俄文写的就是中台北中国，啊，一看确定是中国没错。那我们也协调也没用啊，我们就带来一张白纸，还有用我们那时候奥会的会徽党派来，就是像普京一样啊，要出场的时候就把中国州调弄上去，就几个台北就出去，他们警卫人员也过来要撕这个白纸，那我们的人员就把警卫人员撞开，就这怎么样，反正在闹场，我们也不怕你们。丢脸的是你们那什么这些，哎，最后就这样进去。那一届我们有成绩，啊，就闭幕的时候他就我们协调，他说也不要再这样，用运动种类来好了，好不好？说田径的就田径一起出场，大家都不拿牌子，啊，不拿什么，我们当然就好了，啊，就逼着他们改变这个方式。结果呢，那个比赛里头排球场呢。从头到尾呢，挂的是我们的国旗，啊，但我们就是笑纳了，也不会去抗议啊什么这些，啊，这些，啊，再来，啊，这个事情，备用中国台北抗议啊，下一张，四大运比中国台北又抗议啊，那个我们主办溜冰的时候，民众在嫌疑人的引导下呢。在门外呢，那么在体育馆外呢，马路插很多国旗，弄得他们差点罢赛啊。金投会啊，下站，足球锦标赛，在我们那时候，老实讲，马市长呢被黑锅。那时候事实上是我们足球协会跟亚洲足球联盟签协议的时候。同意说在看台不拿国旗，所以那时候有这个协议之后，马市长呢就说在看台上不要拿国旗。后来他一直被攻击说他不爱国，说在看台上不拿国旗。事实上最主要那时候我们有跟人在签协议。好，加拿大主办泥垒呢，也是我们这么对也没有小国旗进场。最后呢，那时候我们拿到世界。那个资格赛，那个奥运的资格，结果这样抗议，他说我们要被取消资格，取消名次。后来我们那个在垒球啊，我们有当国际的副主席，所以最后他就警告了，你如果以后再犯呢，啊，这个放个马后炮就要取消了，那什么这些规矩，啊，就这么样，下一场。亚青啊，那么就各位看一看，有观众拿国旗，啊，市长啊讲一讲，哎，就这么样。全世杯对浙江的时候，啊，计时器呢用 ROG 也是对方抗议才是 PPE， 啊，青年角力赛，哦，啊，非常有时候挂刚开始很多，哦，经常一开始他挂我们国旗，我们当然不做声啊，对方就会抗议。抗议跟我们协调，那我们就改挂废旗掉，经常会这样啊。跆拳道他印中国台北这个英文也不对，啊，那就抗议。国际青少年运动会，啊，我们这个北京队呢抢我们台北市队的国旗，啊，最后我们抗议了，也是那个，啊，刚刚讲水上救生，他们要参加，我们就该冲吧台北。好，北京奥运2008。他要办奥运，哦，他那时候奥运呢，啊，要经过台北什么这些有，那时候环境呢是陈水扁先生当总统，他当然不会答应，而且还有一些附加条件没有写出来，就是说经过你台北绕的时候，马路
上不能有国旗那开玩笑，那谁可以做这种事情？所以我们就没有接受哈。然后再来，把女子职业公开赛官方网站是中国台湾省，这个中国台湾，它有时候国际组织啊，它用是国际标准那个一点出去，包括国际奥会自己本身都出错过，它点上去出来的我们是中国台湾省，好，这个好，再下来，花莲举行海峡杯啊，这个拿国旗，这种，上海举办特殊奥运也是中国台北，啊，太阳城高尔夫啊，这个网站也是这样。好，这个北京办奥运的时候，有些是官方的记者，他就要到官方；一些官方没有核准的记者 ，IOC 没有核准名单的记者，他另外要去的，他北京市政府就弄单独弄了一个办公室啊 ，BIMC。哎，结果他上面我们记者要点的时候，他的选项只有中国台北，啊，就这样。后来他的现场开幕的时候，还是用中国台北，啊，这个就运入港澳台是这些。接下去呢，国台办发言呢解释啊，潜意识台北什么反乱的过去了啊。好，这样你说这个有没有在看台什么？你像我们高雄市院，高雄市院会在倒数前一年主办一个什么大卫歌曲的这个发布会的时候，在市府的中庭，那个 IWGA 会长一路上看到上面有三面挂了三面国旗，显挂三面国旗，他掉头就走，他说你违反奥会模式，啊，所以台北市政这方面。而且那时候共，还有游行，高雄女中的旗队夜队去游行的时候，就被迫他中间别人是国旗，啊，被迫拿下来，所以是拿着空旗杆在游行，那是这样。好，再下一张。好，北京举办奥运。年底呢，用中文排列，啊，就中国香港、中国澳门、中非、中华台北，他用中文排列这样。但是那时候很奇怪，他大会里头连媒体就使用中华台北，不但从媒体，就一般老百姓搭公车的时候，他有那些志工一跟他聊，他也是中华台北、中华台北朗朗上口，我就搞不懂他怎么可以。一夕之间把中国台北改成中华台北，这种新闻的还好讲，新闻它管制的是这些，啊，这你敢如果违背的时候，他把你主编都弄掉，啊，所以没有人说老百姓也这样改，我就很奇怪，啊，印度角力啊也是报我国旗，温哥华冬季网站名称用台湾荷兰。发文公正，澳门柔道比赛用中国台北。好，下来。好，这个亚洲大学篮球赛在南开，开南，写错了，开南大学，啊，南开是大陆的那个。这个举行，原来呢是有学生在看台上拿国旗呢，被大会人员制止。因为有中国队来，弄得他们学生会他们不上。第二天校园呢插满国旗，哦，大队队的游览车一进来，怎么全校都是国旗？他就罢赛了，罢赛他就没有参加决赛，以为事情就了了，罢赛。结果轮到我们去大陆交流的时候，我们有两团的这个。对职业啊，被放鸽子，到机场下飞机以后，没有人接机，自己在那边，这个没有人接机，啊，这种，就是弄得两边不开心了，啊。这个有时候真的，
他会报复你，像包括现在高中体总，原来他原来有一来一往的这个交流啊，结果今年呢，我们在土耳其的时候，这个中学运动会我们又申请要加入 ISF， 就大陆就不高兴啊，就大陆国，因为这个有前因了。当初我们申请到观察员身份的时候呢，大陆的代表呢听我们的建议，他说等一下表决的时候你去上厕所就好了。结果他一去上厕所，表决通过，我们是观察员。结果这个会议代表回去被关了6个月，上一个厕所，所以这次又来了。又来还不但要变成肺炎，哇，他就很生气啊！哦，结果现在今年的交流全部中断了啊！好，斯里兰卡办田径比赛啊，这个也是都是用国旗后来抗议反国。伦敦奥运会成员出赛的时候，有些人拿国旗，把拿回工作人员就制止了。亚洲棒球在锦标赛，这个是最圆满的。那时候两边的国旗都可以拿，小国旗啊，就是他台中的那面大国旗不要出来，那小国旗可以啊，这个两边都可以拿。这个他中断十几年，他1990年来第一次来，那时候我们第一次挂他的国旗啊。啊，是他有过正式锦标赛挂国旗的时候，是挂他国旗，我也很紧张。哇，他的这个大会棒球协会主席来阿家一起去观战，就看台上我们有拿我们的国旗，他要抗议。啊，我说老蔡不要了，那我们现在出去吃饭，等一下回来旗就没有了。啊，怎么样？啊，如果吃完饭回来旗还有。我说我奥会出一张证明，说你有抗议的证明给你，你回去可以交代就好。哦，那个蔡呢？蔡静洲是我们清水人，他1960年代从日本呢跑到大陆去服兵服毒这样，所以这个就这样。结果后来就不太来参加，到一直到这个时候才来参加。那时候两人就可以。拿旗子啊，詹远南啊去参加郑州的比赛，用中国台湾旗这个抗议啊。索契冬奥啊，也是俄罗斯，他用俄文啊，是这个折磨我们啊。仁川亚运，我们这个哈萨克啊，篮球赛出战哈萨克，拿生啤国旗，我们加油队生啤国旗也是被制止啊。好，再下来。接下来就是今年，现在又有新的情况啊，亚洲资格赛啊，我们对这个孟加拉吧，这个有人拿这个台湾就是台湾啊，什么台湾 is not Chinese Taipei 啊，什么这些这样就出来，结果被罚款啊，被罚款，原来罚5000，后来甚至罚2000。那个10月份，我们又在办东帝汶项目，陈飞任会来，你们再问他，这个挂一个福尔摩沙的，现在又被罚款，哦，这种。好，这个刺青招办也是一样，用台湾那 Chinese Taipei， 哦，这个不是说奥会模式现在变成说我们要改名啊，要什么这些，就有这种团体会出来，哦，一直在中国大陆对去弄他，人家也。第二威廉全世杯啊，在新庄打的时候，8月份也是一样啊，还有游行啊，还有游行什么这些啊，这个，但是呢，因为那时候会场比较大啊，我们就故意呢，拜托我们转播单位去摄影他就算了这样，因为你吵起来什么这些会打架什么这些，包括你看棒球这个在台中办这一次。把这个旗帜拿出来，
最后呢，那么写成去告棒写什么强制罪啦、啊、毁损罪什么这些，哦，这个会这是比较新的情况，哦，这个就反而奥会模式的争议比较少啊，下场。好，这个经过这么久的这种感觉啊，就名称方面呢、啊，只能讲说是一国两制的范畴。一国两制的不是邓小平的一国两制，就是我们在这边，你像中华奥会办的时候，还是中华奥会，绝对不会用中华台北奥会。啊，等到去跟他们接游的时候，再看看最上文件中华台北。啊，中华奥会会比较小心，会比较细心。那其他的单项协会呢，就不会中华民国什么什么这些，他来了也是中华民国什么的，人家一看就抗议，啊，就只好又再印两本制汽车给他带回去，啊，就是怎么样，啊，这就中华台北比较知道的，地方的来的哦很难缠，啊，他根本就不跟你什么这些。第三个面子里子，那大陆后来捉摸到这个，你只要过场一下，哎，对他有尊重有交代以后，啊，就可以。我印象最深刻，有一次我们有一个团，教育部的次长跟着我们去，哎，我们就跟他去介绍他是中华台北奥会的顾问，当天晚上吃饭，中华奥会顾问。事实上他自己心知肚明了，第一天过去了可以了，第二天呢，他们接待人员主动喊这个我们次长呢，喊他部长。大陆有一个习惯呢，要把职称呢提高一阶，他是次长，他不喊你次长，他喊你部长，把什么部长部长，啊，你一天有交代，第二天就好了，啊，这种这样，啊，他这有面子就好了。还有这个经常赛会主办单位搞不清楚情况，啊，到底什么中华台北什么这些，平常也没用的喊台湾啊什么这些，啊，其实也搞不清楚，啊，国际运动组织呢，大概就是我们用1981年跟奥会签的协议书当作依据，啊，要改名要什么这些，大概是这么样。下一个。最主要会改名，当初我们不能改是怎么样？他奥林匹克宪章里头是写国旗国歌，所以我们就是不能改。好，彼得国际奥会呢，他在1980年的年会的时候呢，自己修改会章，改成这个团旗、团歌什么这些，哦，所以这个不是用国家奥会来取代国家什么这些呢，哦，就造成有一种修改的这种契机。第二个就国际局势，我们1971年退出联合国以后，联合国有一个决议文，现在又被拿出来用了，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啊什么这些啊，连我们马总统现在出去都识别了啊，这，所以那个一出来以后，啪一下，我们现在亚洲的飞机。这个亚洲亚运的飞机1973年就掉了，接下去呢，陆陆续续的脚力、举重、排球发展、篮球、羽球、田径、体操、自由车射击、足球、手球、滑冰、射箭、游泳、溜冰这些呢，国际飞机，那时候所谓排国纳匪，啊，这种的，啊，就被派出飞机了。那时候我们会比较紧张是怎么样？你国际奥会在奥林匹克运动种类中，你要有维持5个才会被国际奥会承认。我们如果被排掉不到5个的时候，他就不会承认你。所以我们那时候一方面维护飞机，一方面开发飞机。所以现在为什么会有什么滑雪协会啦、啊、雪橇协会、雪车协会，啊，什么这些，就是那时候来的啊。这个要增加新飞机啊，还有。尤其1979年，美国承认中国以后啊，两岸政策啊，这个
影响，最主要就后来中共也接受我们中华台北是怎样邓小平提出来的一国两制，让他们的想法有，要不然他们也是汉贼不了。还有历届国际奥会的主席态度，布伦达是对我们比较好，基南也对他们比较好，结果我们来说就丢掉飞机。还有萨马兰奇呢，是外交官出身哦，所以他东说说西说说的啊，我们就接受这样。再来，好，啊，就是怎么样？但是事实上难以分割。下一章。现在奥林匹克宪章规定要如此条，所以这个就是奥林匹克区域中禁止任何形式的展示或政治性、宗教性、种族性的宣传。这个领域怎么解释啊？像国际足总会被罚款，他就国际足总的场馆安全与维安规范第60条就规定，赛前、赛中、赛后场馆相邻设施，啊，都不能用各种手段宣扬散布具有宗旨、政治与宗教意涵的动作，如果发生时，主办单位要立即广播制止并移除相关物品，同时提醒警方要采取行动。所以他分析这个，人家一照相你就被罚款。下来，所以呢，中华台北这个模式，这个老实讲，大家心里也都不会满意。但是呢，在这种国际现实的情况下呢，也要无可奈何。最起码我是认为呢，我留住飞机，我在里头跟你碰碰撞撞打架，因为那时候你要心很强哎。你像我们中国，对代表，也许中午一起吃饭喝酒，下午开会的时候你打我，我打你，就拳打脚踢，就互相攻防。哦，这种要有很强的那种的这种的，啊、哦，但所以呢，你最起码在里头你还有打架的这种机会，你没有了，你在场外啊说什么啊来激烈抗议啊什么，你像我们这次 ，I care， 我们不能参加，我们在场外办一个记者会，连美国、日本都没来参加，你办这个有什么意思？啊、哦，只能说。制造一条新闻而已啊，所以我认为啊，不要现在又要废民啊、废旗啊，我认为不要太大的改变啊，以免影响废旗啊，就这种的。最起码我们要保留我们运动员参加国际活动的这个权利，我们没有权利来遏制我们这个运动员参加国际活动。我只能说这么样讲，啊，以上大概是我的感觉，啊，谢谢各位，啊，谢谢。提问的。不好意思，张老师，其实奥会模式在这样子您的详细说明之下，我们是非常清楚，可是一般民众不清楚。因此，当明年我们办世大运的时候，目前我所了解的一些规划，想要跟老师这边请教一下，是不是需要还是不需要？而执行上，因为今天刚刚讲的其实没有。当违反奥会模式的时候的执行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所以我想，我不晓得下午问的时候，哪一些专家学者会在，所以我想我就先请教一下。目前在我们世大运执委会门票的背面，我们准备是这样子来注明：不得携带入场之违禁品，如违禁品清单。也就是他不写清楚什么不可以带进去，会另外在入场的时候旁边有一个牌子，一个大的牌子，不可以携带入场的违禁品清单如下，啪啪啪一下就列出来。
但是我想请教的是说，万一真的有刚刚您最后讲到的奥会宪章第50条的政治、种族、宗教的布条标语在现场有民众展示的时候上去制止，那个观众把门票边缘一摊开来，你没有制止我带这个东西，你这个清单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会不会有这样的情况？在我们实际去执行，请他把政治、种族、宗教的标语拿掉，会不会没有依据？第二个就是您刚刚尤其列到今年有很多的运动赛事，的确就出现政治性的标语，这个在世大运，我们预想一定会有，因此实际上的执行，目前我所了解，第一道一定是志工上去柔性劝导，不听；第二道就是警方上去强制带领，不晓得这样，警力。所以，其实这个在我们执委会目前是还没有定论。尤其我们市府的长官、市长面对媒体，他只讲一句话，到目前为止还算是 OK 的，就是只要不影响赛事进行。可是这个只要不影响赛事进行是一个很笼统的概念。大陆队拒绝出赛的时候，算不算影响赛事进行？一定算，那就一定要处理。怎么处理？目前都没有讲清楚，所以才会造成民意代表，不管中央的地方民意代表的不断的问这件事情，到底国旗可不可以，到底标语可不可以，目前都只有说按奥会模式处理，因为他们也只能够讲按奥会模式，按奥会模式实际上如何执行，这个才是我们在基层工作 最想要知道的。要中华奥会来办那个都先导，他弄一些折纸啊什么之类的什么这些，但是这个效果不会大，了解的就了解，有些也了解，但是他不一定弄啊。所以像这种，我就开会我就提出来，我说我们做效果不大，我是认为现在有体发会去做出一个决议以后，你通知所有团体。那些团体有些还是你们有关系的，跟执政者有关系的，啊，有些还是执政者的立法委员的这，所以你们有一个决议以后，到底我们要弄一盘招呢，还是怎么样？你们要一个决议通知所有的。另外台北市这个，我是建议的跟分署商量，有这种情况，我们到底。主办还是秘书，秘书这种跟他讲以后看怎么样，哦，这种呢，大家有谅解以后呢，就比较好办事。那我这样简单的怎么讲啊？中午我们在另外那边。那我们谢谢詹教授精彩的演讲。现在我们要请中华奥会体育方副秘书长帮忙。正感谢状。那我们非常谢谢詹教授今天早上的演讲，相信大家对于奥会模式有更深的了解。那我们带给詹老师一次热烈的掌声。詹老师，那因为时间，我们接下来请国立台湾体育运动大学马玉龙教授为我们进行下一堂的演讲。
些刚刚提的案例，当年也在现场采访，也在当时的现场采访。所以我今天接下来呢，我想有关阿辉模式的历史呢，跟解决的方法跟争议，我就不再多说，我就单纯的把阿辉模式呢的角度呢，把它放在媒体上面啊，因为根据我过去在媒体服务的一些经验呢，我想在这边提出来跟各位呢做一个分享。在媒体的角度怎么来看阿辉模式？那要进入到今天的主题之前呢，我想先带各位来看一则新闻哈。对，这则新闻哈，这美国的《时代》杂志呢，它引述，它做了一个报道，当天的报呢，在 EDN.com 做了新闻的报道。那其中呢，这个新闻主要就是讲，张老师刚刚有提到说，现在阿辉模式已经演变成，有部分的民众呢，他想要创造一个新的阿辉模式。什么叫新的阿辉模式呢？它就是要发起一个设计新的阿辉会旗跟会歌，甚至会名称，用新的名义来参加2020年的东京奥运。那这个活动呢，是由我们国内的立法院的某个党团他所发起的一个运动，他在12月5号来截止，而且现在陆陆续续在收件。那其中呢，在这篇访问里面也有提到所谓的发起人这位立委他讲他说，我来念他所讲的这段文字，待会我再来请教各位哈。他说，我们是一个独立的国家，期盼有同等的权利加入与参与国际社会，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大部分的台湾民众呢，对使用中华台北不是很舒服，那个头衔无法代表这个国家。这两句话我想请教在座的各位同不同意？如果我们光看这则报道的话，如果我们对奥运模式的历史背景并不是很了解的话，我们同不同意这句话？我想在座的各位应该会同意，包含我也会同意，因为我们过去在各项的国际赛事在做采访的时候，我们对这面旗帜、对我们的名称、对甚至对我们的会歌的旋律，我们都觉得是受了委屈。更何况他们一般的民众，他不晓得不了解奥会模式的背景的话，他看到这篇文字，他们会觉得没有错。我们为什么要用这样子的名字？我们为什么要用这样子的旗子去参加奥运？我们为什么不可以用中华民国？我们为什么不能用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甚至我们为什么不能用台湾？所以这篇报道在新闻的网站被披露出来的时候，我要跟各位介绍的是，它只有一篇报道，只有一篇报道。这就是我要跟各位分享的，就是媒体刊登这个议题，讨论奥会模式的议题，或者是这个活动的时候呢，它需不需要去做分析与解释？刚刚那则新闻就是一则新闻，就是很单纯的一篇报道。他有没有错？有没有错误？他没有错误，因为受访对象有，采访对象有，而且呢，他是有正式的媒体他所发布的，他都没有错。他只是一个活动的新闻，很单纯的一篇新闻稿。可是这篇新闻稿如果在媒体上面不做分析与解释的话，会不会造成民众的误解？如果在奥会模式这个议题上，会有。所以我要探讨的是，我要提出来跟各位分享的是，媒体在刊登这样的议题都需不需要去做分析与解释？那媒体可不可以去做分析与解释？如果媒体他想做分析与解释的时候，他会受到什么样的限制？以目前我们台湾的媒体的运作的一个环境，还有目前我们讲的数位汇流的一个潮流的这个时代来讲的话，守门人的这个意思呢，这个概念已经慢慢在改变了。以前呢，我们讲说媒体的新闻、媒体的报道要刊登出来、要播出来的时候，他要经过第一关，记者要到现场去采访，采访回来之后。以平面媒体来讲的话，它需要经过整理跟撰写；以电子媒体来讲的话，它可能要经过剪接跟扩音。
做好一个完整的作品之后，还要经过他的长官，比如说他有采访主任，他甚至有副总编辑，他有总编辑，他们要经过去审核，审核好之后呢，才能够刊登或者是播出在媒体上面，让民众所看到。然后这个流程呢，每一个把关的人就要守门的。如果我是第一线采访的记者，我到了现场，我采访了奥佩同事这个新闻，我也做了分析与解释，这个我都做了。到了我的上一层的时候呢，他把我的分析与解释，他觉得哇，这个太无聊，这个太复杂了，我看不懂，丢了。会发生这种情形，会，啊、哦、会，因为他看不懂，他的我的长官他看不懂什么叫奥会模式，而且他讲历史，刚刚詹老师光是我们的历史演技都会讲一节课，那在报纸上面要花多少的版面才能够讲清楚？好，报纸没有那么高的版面来登这些历史，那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方法让民众更明确、更明白的了解奥会模式的历史？那这个是媒体工作人员呢，他们嘛所面临两难的一个状况。电视台也是一样，好，电视台的播出更麻烦，好，更精简，完全是用秒数来算的，好，完全是用秒数来算，所以这样子会受到一个限制。更何况台湾的媒体有很多。所谓的政治立场，啊、哦，我想各位大概也清楚，什么样的媒体被分类为什么样的颜色，啊、哦，有些是蓝色的媒体，有些是绿色的媒体，有些是什么颜色的媒体，包含电视台也是一样。如果这样子的议题呢，放在某一个媒体平台里面，它加上自己它的报社机构、它的媒体机构，它有特定立场的话，那很多很多事实的真相都会怎么样？被守门连锁。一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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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给过滤掉，所以呈现出来的时候，在媒体呈现出来，我们所看到的，并不百分之百是所谓的事实的真相。我想这一点呢，可能各位稍微去思考一下啊，思考一下。可是这个方式有没有改变？目前已经变了，好，目前已经变了，因为数位会流，那因为社群平台的发达。我讲的社群平台，我想在座的各位应该都知道，例如在台湾，我们用的非常非常普遍的脸书，还有IG 等等，这个都叫或者是 Line， 好、哦，这个都叫社群平台。社群平台呢，在台湾非常非常的流行。那非常非常流行之后呢，守门人的概念就变成，以往在媒体机构里面，守门人必须有可能是你的主管。那现在呢，守门人变成是谁？变成是自己。对不对？好，我有 FB 账号，我可以怎么样？随时的 po 文啊，我可以随时的照相，我现在还可以录影，我现在还可以什么？我还在直播啊！有没有看到那台摄影机？我们把那台摄影机撤掉，我们有进阶一点的智慧型手机的话，交在桌子上，我们就可以直播了。直播给谁看？我们直播给谁看？是不是给我们 FB 的好友看？我们 FB 的好友是不是就可以一层一层的分享出去？所以我们变成是守门人，也就是自媒体盛行，啊，脸书啊，尤其我举台湾，现在流行的脸书来跟各位分享。其实脸书呢，在台湾一直用到现在呢，它已经慢慢取代了什么？早期的脸书刚创立的时候，其实它比较倾向在部落格，啊，就是我们自己是新闻台的台主，我们可以在。我的脸书上去写我对什么样事情的看法，或是我对什么样人的看法等等等，那叫部落格。可是呢，现在的脸书在台湾，尤其是这一两年，已经慢慢变成了新闻平台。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发现这种趋势，很多的新闻台的连接也会往脸书丢，有没有？啊，各个电视台、各个报纸的电子报都往脸书丢，好，这是一个。脸书已经慢慢变成新闻流通、讯息流通的一个平台，而且呢，个人部落格的那种功能已经慢慢怎么样消费了，慢慢消费了。大家一有新闻就往脸书丢，大家一有新闻就往脸书丢。所以，脸书这个社群平台，它对讯息的流通是非常非常的快速，尤其是新闻讯息，尤其是新闻讯息。所以呢，自媒体盛行的话，守门人的角色做了改变。所以在座的每一位，今天来这边听课的每一位伙伴们，你们都可以当
自己自媒体自己的媒体的守门人。所以这个观念是建立起来的话，奥会模式要怎么宣传？还要靠官方媒体吗？我们讲的传统媒体吗？需要的，可是那个比例可能要怎么样？或许要去做调整。我们以前可能早期的话，我们中国时报买100的广告，啊，联合报买100的广告，连登3天，连登5天，可不可以？可以。我在电视台买个15秒的 CF， 我就在电视台上面播，可不可以？可以。现在谁看报纸？现在谁看电视？就算我们看电视，我们都在哪里看？都在手机上面看，都在平板上面看，都在电脑上面看，是不是这样？甚至有很多，我刚刚也跟各位介绍，有很多电视的新闻呢，都讯息就是把它灌到社群媒体上面来，所以社群媒体的效应大家比较清楚。尤其是我个人会觉得，对，奥会模式的宣导来讲的话，啊，宣导来讲的话，我们现在缺的是怎么样把奥会模式宣导给更多的民众知道，而不是只有协会的代表，而不是只有某些喜欢体育，他热爱体育，或者是念新闻传播科系的大学朋友、大学生，这些还不够。我们要做的是要让怎么样，全民，啊，甚至呢，在公园里面早上散步打太极拳的阿公阿妈，他都知道说啊，我啊，看美在用国旗啦，因为哦，那有掉用国旗会怎么样？如果连这些爷爷奶奶他都清楚的话，奥会模式的宣传就算成功了。就算成功了，所以 这段路我们可能还需要去做突破，还需要去做一些改变，好改变。那唯一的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我们去顺应现在媒体的潮流，好，就是自媒体。我们可以用的是，在座的各位，你们愿意牺牲礼拜六的宝贵的时间，我们讲周末对不对？哈，我们大家愿意留一天的时间留在这边来听大家来分享一个经验。或许今天课程结束之后，你们回到家里就可以把我们今天听到的感觉，大家做的记录、做的笔记呢，就在个人的脸书上面去记录下来。这是一个我自己去宣传，各位都是奥会模式宣传的种子。你去一个人宣传，一个人分享，一个人再分享，这样子慢慢慢慢去做，起码我要有个开始。第二个。自媒体的盛行呢，我们在很多的新闻平台上面都有留言的功能。除了分享的功能外，我们有留言的功能。如果我们看到任何错误的讯息来解释奥会模式的话，我们知道奥会模式怎样为真，我们就要勇敢的上去怎么样，上去发言吧。因为台湾的社会比较糟糕的就是，知道真相的人不愿意上去讲，上去留言的人都是有些搞不清楚真相。而且呢，自媒体盛行到，选手要退出国家队，也要在 FB 上面写，对国家队不满，也要在 FB 上面写，等等等等。好，他们都会运用 FB， 为什么我们不会运用？我们为什么不会运用？他们把战场披在那边，我们就到战场上面去跟他怎么样？我就到他的战场上面去跟他应对。这个才有办法吧。正确的一个讯息，或者是正确的观念，做最快速、最有效的澄清也好、解释也好、说明也好，啊、哦，不要说人家的平台在 A， 那我们的平台在 B， 啊、哦，那 A 讲 A 的，我们解释我们的，我们讲我们的，有没有交集？没有交集嘛，他照骂，好、哦，他照骂，我们照，我们有讲啊，我们有宣传啊。我们也有宣导啊，可是呢效果不大啊，啊，效果不大，而且现在这种力量声音比较大。大家有没有听过一个名字叫乡民？乡民永远大于正义，对不对？有这种说法。好，乡民的力量会比较大，为什么？他们敢讲，他们敢讲啊。那我们为什么不敢讲？因为我们有包袱嘛。我想中华奥会也有包袱啊，奥会模式30几年的，对不对？万一我解释错的话怎么办？是会被骂得更惨，会不会？一定会有，会有这种包袱在、哦、或者是哪一个环节我们应该要怎么样，我如果没讲好的话，反而会被人家讲得更惨，骂得更惨，会，会不会？会。可是呢，如果我们都不讲，或者我们讲得慢的话，
国际犯罪学的一个理论叫破窗理论，可能在座的各位都有听过。好，什么叫破窗理论？希尔顿饭不是希尔顿饭店，太差了点。对，我先拿个石头怎么样？把它的窗户砰，打一个大洞。那饭店工作人员有没有去补？不补，下午再来一个。然后呢，你再不补，再不修，我再丢一个，丢到最后，哎，这个饭店好像没有人管啊，麦当劳就进来了，慢慢的那个进来。我再用白话一点的比喻来讲的话，好，现在人家朝我们身上泼粪，泼了一次，你没有反应，泼了两次，没有反应，第三次之后，他理你吗？把针头往你身上倒，反正你没有反应。好像我希望，我希望，尤其是讲到奥佩博士又牵扯到比较敏感的，比如说很多的政治问题，包含到国家民生的问题的话，我们不能够怎么样落后，尤其在反应的这部分，我们有没有武器可以用？我们可以用，他们用什么，我们就用什么。现在是社群媒体、社群平台，现在自我宣传这么的盛行的话，我们就可以怎么样好好的去运用，好好的去运用。好，那如果以新闻版面来呈现的话，以媒体的新闻版面来呈现的话，我们讲正统的新闻处理过程的话，我们第一个新闻讯息现场采访，我们知道发生了这个事情的话，我们第一个要去求证到底怎样是对的。好，比如说我们参加一个运动会或者一个单项的国际比赛，我们看到我们的名牌变成什么China， 或者是我们用Chinese Taipei上面的旗子不对，我们的名称不对，那发现这样子的话，我们就要现场去求证正确的是什么。一个媒体工作人员、媒体从业人员来讲话，他必须先去求证。那我相信，以目前台湾的体育从业人员，体育记者来讲的话，求证的问题，求证这方面是没有问题的。好，他们都知道怎样是奥会模式，怎样是不对的，怎样是对的。问题就出在第二个，好，记者在采访的时候，他会去判断，我该不该登这个新闻，我该不该做这个新闻。我刚刚张老师也有讲到说，如果主办国、承办国呢，把我们的国旗亮出来，我们就笑纳，是不是？我们就要笑纳。为什么要笑纳？早期我在采访国际赛会的时候，我看到国旗，我比谁还兴奋，马上相机一拍，对不对？文字一写，哇，我们在某某比赛，我们的国旗被悬挂出来。第二天，国旗就不见了，因为有人会看到我们的报道。如果现在社群媒体这么发达的话，我拿着手机一拍国旗，然后分享一丢出去的话，十分钟以后可能国旗就被拿下来。以前要一天，现在可能十分钟、半个小时就被拿掉。为什么？我们还是笑骂就好。如果对我们有利的话，我们要去笑骂。好，所以我们媒体呢，在采访运动新闻的时候呢，我们多多少少这么多年来也累积了一个共识啊。好，我们在国外看到国旗，看到中华民国，我们就假装没看到。好，我们会假装没看到，最好就不要去报道它，就让它挂几天、剩几天。好，因为我们知道一报道的话，通常很快就会被撤掉。当然，反过来，如果对我们的权利受损的话，我们要不要去争？我们要去报道。好，甚至我们的代表团去抗议的时候，我们记者就站在后面怎么样去声援嘛？我们应该要去声援，这是我们的默契。好，那在现场采访回来之后，媒体立场没有在这个地方介入的话，就有可能出问题。好，比如说我服务的媒体是在偏重于某一个党派色彩的媒体，我写的文章如果跟我报社立场、跟我的公司立场不合的话，这个时候就是立场介入的。这守门人呢，在你比你更高层的守门人就会做什么动作？可能就会把你分析的讯息或者新闻就把它给剔除。那这个一剔除掉的话，到了公布出来之后呢，民众啊，我们讲的受众呢，跟阅听大众，他所得到的讯息就是片面。那这个是媒体立场最主要的环节，就在这边啊，就在这边。那最后呢，版面的呈现呢，就是出现结果，出现结果。那其实呢，不管是新会企也好，好，或者是新会科也好，我们可不可以做？我们可不可以做？我觉得有关单位应该把这个活动呢的严重性跟它的后遗症，甚至利跟弊呢，要把它分析出来。
媒体可能没有时间去分析这么多，那就要靠我们的官方单位要告诉媒体，我们先告诉媒体说我们可不可以去申请新的会期会歌，应该可以吧，理论上应该可以，中华奥会如果提出申请就可以，可是我们提出申请的时候会碰到什么样的状况，我们必须要把它怎么样讲出来，包含我个人甚至觉得说，包含发起这个运动的政治团体，你都有义务要跟大众说清楚、讲明白。你不能说我发起一个运动出来说，哎，你们来写会旗啊，画会旗来命名，命完之后呢，颁奖颁完走人了，接下来呢没有下文，对不对？那这个就是假议题嘛，就跟前几天。我们这样在 FB 上面不是在直播郭台铭郭董要不要选总统，就大部分的人都赞成他选总统，对不对？他会不会出来选？他不说他没有兴趣，那就是假议题。谁爱你们爱看日剧韩剧还是什么港剧，对，我昨天看到我的同学在上面写，好的学生说日剧港剧台剧，那这都是假议题，这是不负责任的、不负责任的一个做法。可是呢，在我们的主管机关、我们的官方单位，我们应该嘛，或者我们主动去把利与弊告诉社会大众。啊，我们申请新会期，跟 IOC 申请新会期，我们会碰到什么状况？最严重会碰到什么状况？我们在哪一个环节会碰到什么样的状况？比如说我们提名再出去，如果 IOC 说，哎。这个议题一直在你们国内发酵，假设啦，哈，这个议题如果真的一直在台湾发酵的话，发酵到国际奥会，他觉得说，哎，你们国内是不是觉得对这个名称有疑虑，或者是有争议？那好，那请你们国家呢，怎么样，先把内部的问题处理好。那还没有处理好之前呢，我先怎么样，可能先暂停你的会籍，可不可以？会不会发生这种情形？有可能哦，好，所以这个我们都要跟社会大众说明，如果我们的会籍被终止的话，我们会碰到什么样的状况？有点早就没有奥运可以打了，你就没有，我们有位奥运国手在那边，好，没问题，我们跆拳道国手在那边，可能选手参赛的权益就怎么样？就没有了嘛。刚张老师也提到过，我们为了重返亚运，隔了二十年是选手运动员的一个时代，好，一个时代，我们需要付出这么大的代价吗？为了新的会期，为了新的会期，我们需要分析，好，需要去付出这么个代价。媒体可能不清楚，好，民众可能不清楚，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怎么样把这些利害关系全部把它摊开，我们一次讲清楚。那透过各位，好，透过各位。传统媒体也好，我们的自己的自媒体也好，我们就好好的去跟你的亲朋好友说清楚，所以我们要去善用我们的工具，好，这是一个宣导的对象，好，宣导对象协会，我想没什么问题，好，基本上问题不大，尤其是经常在承办国际赛事的协会或者是县市，好，他们经常在办比赛，他们累积了许多的经验，他们对奥运模式的梳理其实都已经驾轻就熟，好，驾轻就熟。民众会是比较麻烦的一块，好，媒体我是觉得又还好一点，好，其实媒体你给他正确的资讯，希望他去做什么样的报道，其实都还可以，就怕主办单位拿不出正确的资讯出来，你连主办单位提供的讯息都是错误的话，媒体再去报道的话，那就是错上加错，好，错上加错。所以，媒体跟协会这个我觉得是好还可以，好，最大的问题在民众。就回到刚开始，我跟各位分享的是奥运模式呢，你要怎么去做宣导？要宣导到谁？宣导到什么样的程度才算成功？哦，如果是问我的话，就是我们到外面青年公园去随便问一个，在里面运动的老先生、老太太，你知道什么叫奥运模式？如果明天台北市大运在台北举行的话，我们可不可以举国旗？不能举国旗，你能谅解吗？啊，我知道我可以谅解，因为这是不得已的。如果能够宣导到这样，我们就算成功。好，如果没有到这样的地步的话，就表示我们还有很多很多努力的空间。好，所以这个三个圆圈呢，我们要怎么样把它
做到最大化，好，怎么样把它 做到最大化，才是我们未来要努力的方向，好，努力的方向。好，在这边呢有几个案例，因为我的题目也有讲到说案例的分享，案例的分享，这有几张照片，好，第一个右上边右上角右边那个，那高雄市运会的时候呢，在某个比赛场地的看台上面，我们看到各式各样的旗帜，有国旗，国旗过来那个白底红，红色的那个中间的台湾，那个是什么组织的旗帜会告诉你，再来是绿色的，再来几面，那这个就是以现在我们讲的奥运会宪章第五十条里面规定的，就是政治性的旗帜，政治性的旗帜。然后上面的右边呢，就是琼斯杯的会场，别再说中华台北的，台湾就是台湾，这个也是被解读为政治性的旗帜的标语。那主要呢，我要跟各位分享的是下面，下面这个足球，就是在几个月前呢，在高雄，中华队跟那个东帝汶，在争资格赛的时候呢，就出现一个这样的状况，同样的团体，其实他们是同样的团体，他们要到也是要到现场去举这样的一个旗帜，因为之前足协已经被罚过钱了，那被罚过钱之后，足球协会就找了很多的各个领域的专家，包含律师，刚刚袁科长也有提到，警察可不可以上去制止？以律师的解读好像是不行，没关系，那个我们下午再说。那这个足球协会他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他在售票的时候，因为这场比赛是卖票，卖票。他卖票之前呢，他就已经很清楚的告诉球迷，你在买票的时候你要遵守我的规定。那我的规定有什么？有下面这些，比如说政治性的旗帜，非主办国跟承办国相关的旗帜，好，主办方就是国际足总，国际足总的旗帜当然可以挂。那承办国是谁？我们嘛。那我们的旗帜，足球协会跟国际足总登记的旗帜是哪一面？就是那一面。除了这个之外，对不起，不可以。尤其是有政治性、意涵的，他种族、政治等等都不行。他在门票上面都已经写得很清楚。到了比赛的现场呢，球迷拿着票要进场的时候，他们在验票口，他还做了海报，他们也做了海报，很明确的告诉观众说国旗不能带，他把国旗印上去了，不能带，只能带会旗，然后雨伞不能带，保特瓶不能带，什么什么不能带，他做了一个海报，就在验票的入口告诉球迷，告诉观众，那观众把票呢要进场之后呢，你一定会看到这个看板，然后验票进场。那这个团体呢，就是验了票之后呢，要进场之前，左边那个就是进场的门，进高雄那个足球场的门，他的门口呢就被足球协会的票的人把他先挡下来，他就说你这个旗帜不可以，他不让他进去，当然就开始了嘛，在现场就有一些争执。可是足球协会当时就坚守他的立场，因为我事先就已经告知你了，你不行就是不行，没有对任何这个团体的任何一个人放弃，不过他也没有强制说你不能在这边怎么样，或是推挤，什么都没有，他就花了很多的耐心的去跟他说明，说明到最后呢，他让他在入口球场的入口呢把这个旗子挂起来，当然他们在那边叫，等到比赛鸣哨开赛的时候呢，他们进不了场，他们怎么办？继续看比赛吗？为中华队加油吗？你错了，他们不是来看比赛的，他们就拿标语收一收就走了，其实他们的目的就是要进去挂旗子，他不是要去看比赛，所以比赛开始之后他们进不去的，他们就走。走的时候足球协会做得很漂亮，还让你退票。因为他们是买票，过了验票口到这里被挡下来，我把票退给你，你也没有损失，你拿了钱，那你在这边喊，部分进场的球迷也看到了，平常去讲，当时我站在这个政
我们的球迷经过他们的时候都没有反应，是刚进的，我在那边看真的没有反应，大概是哦，好的呀，就走了，就进去了，没有反应。那他们也知道，后来他们可以把预先付的门票的钱拿回来，对他们没有损失，他们卷一卷。那足球协会这个处理的案例，其实我个人觉得是很成功的，哦，很成功的。那还有一个案例呢，就是排球，哦，排球在七月份的时候，在高雄举办那个亚青排球赛，它分两个场地打，到了比赛的最后三分钟，八强进四强到决赛的时候，凤山跟高雄举办两个场地，凤山的场地呢，这一群人也去了，哦，这一群人也去，也在现场第一排也挂了这个旗帜，因为中国队有一场球在那边打。我记得呢，那个时候呢，有四家媒体，台湾有四家媒体在高雄现场采访，他们我们同业们啊，体育记者是真的很可爱啊，一致决议啊，一致决议怎么样，镜头绝对不会拍到他们，没人理啊，啊没人理，其中还包含苹果、包含中国时报、包含联合报啊，没人理他，所以他们在现场抗议，连脸书都看不到，连脸书都看不到，因为媒体。决定不跟不拍，连问都不问，也不会去采访他。你去采访他的话，他会跟你讲半个小时，讲很多，都不理他，冷处理、低调处理，他们就走了。后来到了决赛就是最后一天决赛半场决赛的时候，我排球协会又听到有消息说，他们又要到高雄巨蛋来举旗子。啊，高雄巨蛋很大，啊，就是跟新庄的比新庄稍微大一点，啊，很大。那排球协会前一天连夜得到这个资讯的时候，我明天怎么预防他们进来？我不卖票，好，那我又不能禁止你进来，我怎么办？足球协会排球协会当天晚上做了决定，连夜把高雄巨蛋的栏杆，只要能够挂旗子的地方，全部挂满旗子。那你第二天进来怎么样？连挂的地方都没有，啊，就看起来是比较消极一点，可是。也很聪明，好，也很聪明，没有地方让你挂，好，没有地方让你挂。那你进来如果要举旗子在旁边喊的话，你要承担一个风险，要让他们知道有个风险，就是你旁边的球迷，你会喜欢吗？你可以喊中华队加油，你喊台湾就是台湾，你不是废话吗？台湾本来就是台湾，还用你讲，对不对？我们不会喜欢，就不会。挂一个风险，我进去会不会被摆？观众席上面会不会有争执？他们也会知道这个风险，他评估之后，后来那场排球赛的最后一天，这些团发生的事情，第二个是媒体知道，媒体的嘛联合起来怎么样？我们处理，不外乎这两种，我外乎这两种。所以呢，赛事争议的处理原则，啊，第一个还是要靠宣传。打完机会。其实执行面才是最重要的，这边讲的都是理论，所以我还是回到我刚刚的问题，假使柔性劝导志工上去，他就是要制造新闻嘛，他怎么会同意把布条收起来？那这个时候怎么处理？您刚刚讲得很好，可能要找律师从法律层面上面怎么执行，而不会造成后续法律上的一些问题。对，所以如果只有这一步可以做的时候，那可能我们回去就要跟长官做这样说明，因为可能真的没有办法解决用平和去让他把布条收起来，但是如果今天现场没有人认领挂在那边的布条的时候，工作人员上去猜有没有释法性的问题，因为您刚刚有提到这个律师可能有些不同的见解。我举一下我的例子啊，哈，2008年的北京奥运的跆拳道的世界区资格赛，在伦敦，在曼彻斯特举行。那时候我还在媒体工作，我去采访的时候，我们的小报纸拿着新闻台就拿地方的国旗，坐在观众席上，那时候中国大陆的代表团的团长是魏继中，魏先生，他带着中国队在伦敦，好，那时候是争奥运的门票，好，门票。我们的留学生站在旁边拿国旗，拿了大概一个多小时，不到两个小时的时候，现场的保全就来了。就到我们的代表团坐前面，学生坐后面，没有坐在一起，坐在后排，保全就来了，来了之后能够在这边动用到
保全都到警察是最不好的结果，是最不好的结果。那如果要动的话，我们要动到什么样的尺度？好，这个可能真的是要请有关法律的专家来跟市府这边做一些明确的规定，会比较重要一点，会比较重要。因为其中我是律师有跟我解释过，他涉及到什么强制罪，啊、哦、妨碍自由，啊、哦、警察是不能够去动，啊、哦、不能够去动，除非球迷在看台上打架。如果是球迷，如果说有一方不支持他们拿标语的球迷在那边，那我两边打架了，有肢体上面的冲突，有受伤，有斗殴的，警察才能被介入。不然的话，只要他们平和的拿标语在那边喊的话，只有保全可以介入，现场的保全可以介入，他不是警察，只有保全可以介入。我听律师的解释是这样子，好，是这样子。好，现场还有问题吗？针对刚刚袁科长讲的这个问题哦，事实上，我们有所了解啊、哦。那我们一直举出来的规范，就是说奥林匹克活动规范是国际奥会奥林匹克宪章第五十条的这个规定啊、哦，说在比赛的区域的这个 area 这个区域范围内，不可以有任何政治啊或是宗教的一些展示啊、哦，否则是违反奥林匹克宪章。好，那。同样的，因为这是这个，IOC 呢，它是承认非属的，所以这个非属呢，针对这样子的这个观众席有没有任何的规定？哦，这个可能我们的筹备会第一点要去认清一下，因为根据 Olympic Charter 第五十条有这样的规定，那非属呢，针对这样子的比赛，它有没有这样的条文规定？如果没有的话，我觉得我们的筹备会就是我们的那个世界大学运动的这个筹备会哦，可以针对我们的问题私下跟非属先了解一下，还有我们可能会做的一些举措。我觉得这是跟主办单位，我们是承办单位嘛，要跟主办单位先了解主办单位的立场之后呢，才有办法再详细的做下一步的这个步骤。这是我的看法。谢谢。其实刚刚詹德基老师跟李副秘书长都有提到这个状况啊。其实今天我来是想从这个奥会模式里面得到奥会或者是一些比较有经验老师们的一些实际上的建议。建议什么？建议我们执委会怎么处理？因为以我目前的参与跟了解，执委会并没有跟非属去做那么样细的执行上面的讨论。因为我们当初在2011年申办2017世大运的时候，最后签的那个承办的协议书上面，我们明白的有写，我们会遵照奥会模式办理2017台北世大运。但是这只是一句话而已。至于说实际的执行面，我为什么一直在问，就是如果今天只能够有保全，那保全能够做到什么程度？有限。假使我就是不听你的，你又能怎么样？我要问的是，在最不合作的观众举出政治、种族、宗教的这些布条或者是旗帜的时候，啊，不听呢？不听的时候怎么处理？那不处理，大陆队拒绝出赛，那这个比赛就不用玩了。我今天主要是要想知道奥会有没有什么实质上的建议。假使今天真的要去从法律面去提出能够解决的方法，而能够让警力适当的介入才能够解决问题，那我就把这个答案带回去，在适当的场合跟我们的长官去做报告。啊，谢谢。我再回应一下哈，那这样子的话，那个门票的规定哦，因为呢，按照奥运会的一些规定哦，他在这个签这个城市的契约，就是你申办到要签约的时候，他有门票规定，
票后面就是要你详载，要详细的记载不可以带进去的东西，包括尺寸。那是不是是不是我们是不是也有售票？有售票，那是不是我们也可以比照这样子，在门票后面做相关的规范？对不起，因为刚刚詹老师在讲课的时候，我就有提到，目前我所了解的这个门票背面的记载，是只有一句话，叫做“不得携带入场的违禁品如违禁品清单”。在门票的背面，并没有像傅秘书刚讲的要名列。其实我也知道应该要名列，只要两个名列就比较有执行上的依据。一个，其实我们违禁品清单里面，在旗帜的方面，我们有限制，横宽不得超过2公尺，然后纵深不得超过1公尺，就是这样子一个大小的旗帜，那是代表团的旗帜，就是刚刚我们马老师讲的，那国旗都不能带了。那内行知道要不要？其实今天也是我想要来问的。第二个。政治、种族、宗教性的歧视性的标语不得携带入场，但是目前我们所了解，并没有出现这样的一个明示性的文字在里面。所以，其实如果是如违禁品清单，他没有看到违禁品清单，在门口他可能没有注意到就带进去了，那一定会有问题。问题产生如何处理？以我目前了解，我们维安处有做一些所谓状况的设计。跟叫做兵棋推演，里面是有这一个状况，那我也准备去看他们怎么处理，好，那也跟大家报告一下，谢谢。对不起，我是新北市教育局的蔡瑶，我只是有一个想法，就是因为我觉得。就是会出现违规情况的群众，主要我觉得大概有两大类型，一个是他真的是风光各地的一些风土一些那个风景照片啊，或者说就是做这种可以宣传台湾的美好，台湾的特色，或者就是我们可以主办单位也可以制作这样的旗帜，然后让我们。有这样的热情的群众可以去购买，然后进场，可以让大家看到我们垦丁的风景啊，金门的高粱酒啊，或者说各个地方的一个特产，让这样的一个会场，就让我们的一个爱乡土、爱台湾的一个热情，可以透过这样比较有文创，就是文艺的这种方式去宣传，而不是去宣传国旗。对，其实这个是我跟各位分享，就是宣传。我们要去宣传什么样的意念跟什么样的一个内涵，其实并不是说只有硬邦邦的青天白日满地红这边国旗，我们可以把国旗变成什么样的一个意念，比如说文创，我们把它变成台北市有很多地标啊，如果你制作的那些地标的旗帜，其实我们在入场的时候我们会很愿意购买，而且回家可以当纪念，那我们这样我们的一个情感就可以得到一个宣泄，然后也可以让民众了解我们台湾在世界上的价值其实是很多元的，不是只有国旗。没错，就像我们看职业赛一样，每个职业球队它有自己的图腾、自己的标语或者什么，我们也可以设计。这个当然就是看承办单位。或许也可以成为赛会的一个收入。可以卖啊，您刚刚说那个违禁品清单的啊，我们购票的方式，我想40%。大概有多数的门票是采网路购买的，或者是我们在卖的通路上面，在通知上面是可以列的。比如说我进入到台北市政府的比如说市大运筹委会的购票的官网上面，那我要买票之前，我按我的滑鼠，我就会有一个购票须知嘛，在购票须知上，我就可以把清单列上去。那我们看到之后，同不同意？你同意我这个须知，你按同意，我才会到下一步帮买。哪一天哪一天的门票？当我买票，我同意的时候，其实我就是同意，这叫做民法上那个契约买卖的行为，我就是同意的。他不能再来讲你说你没有宣告，不行。这个我们承办城市的话是站得住脚。当然我们在小小的票上面没办法印这么多，除反复其被宰，对不对？没有办法印这么多的话，我们可以在网页上面，我们可以把它列起来。
在官网的购票须知上面，然后设一个关卡，我要必须看完之后我按确定，我才能够进下一步去买票。好，大致上的操作流程是这样子。好，谢谢各位。今天我们非常谢谢马教授精彩的演讲。那时光飞逝，已经到了午餐时间，所以各位可以在右手边看到我们有餐盒。今天午餐用餐的地点就在您原来的座位上，所以大家可以现在呢把握时间去用餐。我们下午的第一堂课是在1点钟开始，谢谢。